来，干什么呀？等等，来，滚！哎呀呀，虽说天气炎热脾气暴，但咱许魏洲小哥哥这霸气的一声吼啊，平日里真是难得一见呐、啊！究竟是谁等坏人影响了咱欧巴的好心情嘞？嘿嘿，小库给你开个玩笑啊！要知道今儿个小库来的呢，其实正是这即将在我优酷播出的都市爱情剧集《亲爱的麻阳街》的拍摄现场。您瞅，当天众主创许魏洲、谭松韵、牛俊峰等人也是齐齐现身。据悉，该剧讲述了警校退学的欧小健和青梅竹马马小小在麻阳街和新搬来的易东东等同龄人之间发生的青春故事。那既然是青春片，年轻人在一起是相当轻松啊。这部拍摄间隙，人魏洲欧巴这也是担任起了摄影师，拍片选片不停歇呀、啊。我在检查我们的宣传老师拍的这些宣传照片，这种都是必删的。就这你看，眼睛都没睁开来，就难看的会删掉。就是看看嘛，瞎看看。然后平时我也会瞎拍一些，我给我们的工作人员瞎拍，练练我的这个拍摄技巧。技术如何？技术就是黑乎乎的。如果说戏外的许魏洲型男尽显，那戏中的他可就是当年的时尚潮男了。由于该剧呢是一部青春怀旧年代剧，其剧中的家里也是摆放着各种各样的年代录音机。而谈起这些怀旧物件，咱小哥哥也是有话要说。我爸小时候就他就在家里就喜欢弄一些就是音箱啊，然后他自己那时候做乐队嘛，然后放什么爵士鼓啊这些东西，然后也有吉他，所以从小就摸得到碰得到，然后也小时候就对这些东西挺感兴趣的。我小时候其实我听歌听的还挺老的，就小时候因为我听我爸妈放什么周华健的歌啊，然后呢我妈妈特别喜欢刘若英的歌，就从小又听那个张学友，就张学友所有的歌我都小时候都听过，所以就有的时候大家说哎你怎么听歌听的还挺老的啊，我就因为小时候从小嘛就听的老歌比较多，所以我觉得经典就是永流传嘛。还要知道，由于拍摄地在广州，当天气温高达36度，现场工作人员衣服几乎湿透，不知这穿着里三层外三层走位拍戏忙不停的周周，哎，有何防暑妙招嘞？这没办法，因为广东的天气其实真的特别的闷热，然后我一般就会喝那个绿豆汤啊什么，尽量保持就不要中暑嘛。然后这两天呢还喝了那个藿香正气水，之前从来没喝过。藿香正气水是必备的，真的现在天热了，然后防中暑真的是神器。又选一乐广州报道。